Yup, Yup, Yup，嘿，好看，还不放心呢。今天是第一天，给两只小猫的大产房给拆掉了。没用了。大产房虽然非常宽敞，非常高，但是已经困不住小猫了。小猫直接就是能从里面蹦出来了，弹跳力太好了。这，又开始咬这个。蹦出来就淘气。还是喜欢互动哈，互相之间谁又叫了？老二，朵朵，一碰到它就叫。是真疼假疼了？不疼的先叫为。嘿，又开始。有有有有。把大产房拆掉之后，就给他们留了一个小产房。这个让他们晚上有个栖息的地方，有个睡觉的地方。咱俩一吃完饭可有劲儿了，就开始撂跤。你俩打太极呢，还转着圈儿。攻击目标是对方的尾巴，是不？你看他揪他的尾巴，他揪他的尾巴。敢跳下来吗？对了，得介绍一下，这两只猫，颜色最白的是老大，叫闪闪。金闪闪。对，和它扭打在一团的是颜色没有它白的，是老二，叫朵朵，也姓金，金朵朵。不知道为啥越长越像布偶了。嗯，重点是布偶。是的，刚生出来一只像大帅，一只像好看，但是像好看这只越长越像小布偶，但其实它还是经典，还是经典猫。吓一跳，你瞅他俩表情，你瞅那个大的，那个特别像大帅，就是，哪哪都像大帅。冲啊！你瞅瞅，呦呦呦呦，你瞅，这小朵朵，两个都挺胖乎的。嗯，本来是老大沉，但是朵朵一天长了30多克，40多。嗯，估计没上厕所啊，凉的。嗯，40多克，哎呦，一下超过老大了。你看。呦呦呦，太可爱了！坐起来了还，哎，这谁呀？这是小宝。宝。啊，是小宝。哎呦，是宝宝哈。宝儿，你干嘛去了？嘿嘿，宝宝。嘿嘿嘿。就说打架，我都乖。他俩吧，有时候爱自己玩自己的，不咋爱打。反正每天都能打个好几个回合，两三场吧。嗯，也没有出场费啥的，反正就是瞎打。你瞅瞅，哪个猫都对那个窗帘感兴趣。窗帘已经废掉了，看看。玩去吧。哎呀，步履太轻盈了吧？小兔子，哼，闪闪，是吧？谁呀、啊？小宝、啊，小宝，宝宝，小宝自己在外边嗨呢。哟，你他玩可厉害了，是的呀。哎呀，两个，前两天还不会，顶上还有呢，哎，第四层还有呢，实在扒拉不过来了哈，还打呀？有，敢拿屁股坐人家呢？咋的？啊，你去，他妈是看热闹的。嗯，来，小大帅。干啥来了，宝？抢镜头来了？嗯，哎呦，我在拍小猫嘛，你又来抢镜头来了是不？人家玩来了。啊，玩玩具来了。小宝对人可亲了，哎。咦，嘿嘿嘿。